朋友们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这样一个故事：老公的白月光跳海了，他逼怀孕的我在海边下跪忏悔。3天后，他来海边找我时，眼前一幕却让他当场吓晕。地震中，为了救仓木，我受伤成了聋子。他许诺会永远爱我，可婚后1年，他却把情人带到了我面前，仗着我听不见，公然说情话。仓木不知道，我早就学会了唇语，他们说的每个字，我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我提了离婚，当晚就搬了出去。仓木不以为意，跟朋友冷笑着说：“一个聋子，还敢跟我较劲儿呢？”他以为离了我，还有谁会要他？可我再也没回头，一直到他后悔，我也没回头。深夜，他来我家，求我再爱他一遍。我笑了笑：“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”朋友跟我说仓木有问题的时候，我并没有放在心上。5年恋爱长跑，我的耳朵也是在地震中为了救他才受伤的。他曾许诺过会永远爱我，这才结婚1年，谁出轨也不可能仓木出轨。他前2天还跟我说，已经安排好了时间，要把欠我的蜜月补上。刚好我最近学了唇语，虽然还是听不见，但面对面的话，基本能知道对方说什么，出去度蜜月也方便。我掐着点，高高兴兴地去公司接仓木下班，想要给他一个惊喜。然而，惊喜没有，反而给我自己带来了惊吓。仓木跟一个漂亮的女孩子一起从电梯里走出来，迎面看到我，两人都很明显地愣了一下。那个女孩素着脸，乌黑的长发披在肩头，颇有几分我当年的清纯模样。她轻声问仓木，要不要我先走？仓木摇摇头，没事，反正他听不见。真的吗？那我可以当着他的面叫你亲爱的吗？仓木没有回答，唇边却划过一丝宠溺的笑意。然后他朝着我走来，拿起手机开始给我发信息：“你怎么来了？接你下班。”仓木，我还有事。顿了顿，可能是觉得自己表现得太明显了，他又问了句：“你是先回去，还是跟我们一起去吃饭？”他把回去这个选项放在前面，就是想让我先回去，要不然他会直接叫我一起去吃饭。新欢旧爱，坐在一张桌子上，多可笑啊！前往餐厅的路上，那个女孩子告诉我，她叫薛宁，我可以叫她宁宁。女孩子之间称呼上亲昵些，并不奇怪。但我看到仓木也叫她宁宁。薛宁笑得眉眼弯弯，在我往旁边看的时候，压低声音叫了仓木一句：“亲爱的。”他知道我听不见，仓木也知道我听不见，可我看得见。我从后视镜里把他的嘴型看得清清楚楚。仓木没有排斥这个称呼，还笑了。我心里的那片城墙忽然间就坍塌得彻底。等到车子停下，我让薛宁先下车。仓木不耐烦地看过来，下意识就问：“你要干嘛？”转瞬又记起来我听不见，暴躁地拿起手机想要打字。我伸手按住了他的手。仓木，你是不是喜欢上薛宁了？正想把我甩开的手臂忽然僵了僵。仓木抬眼盯着我，答案就在这一个动作间，在这一个眼神间，清晰而伤人。我的鼻头瞬间就酸了。仓木看我一副要哭的样子，更不耐烦。哭哭哭，丧着一张脸给谁看？明知道自己听不见，还这么爱往外面跑，是嫌丢人丢得不够吗？他骂完，
深深地往外吐了口气。在打字给我看的时候，竟然又是另一番景象。我和薛宁是出来谈工作上的事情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青洛，你现在听不见，容易疑神疑鬼，你先回去行不行？他一定害怕背负骂名，所以一边出轨，一边又不敢承认。我恍惚地想起地震那天，自己不顾一切冲过去，把他护在身下。受伤后，我当场就听不见了。仓木当时的神情好像天塌了一样，抱着我又哭又喊。后来我侥幸捡回一条命，即便聋了，他也义无反顾地娶了我。婚礼现场，所有来宾都听过他的誓言，但我没听过。也幸好不曾亲耳听见，可以减少一些痛楚。我握住仓木的手，很轻很轻地告诉他：仓木，我学会唇语了。仓木猛地一震，眼神剧烈闪烁。他反应过来，刚才他和薛宁的对话，虽然我听不见，可我都看见了。仓木，你要是不爱我了，可以直接跟我说，而不是背着我跟其他女人在一起，当着我的面说情话，还把我当傻瓜。我低下头不敢再看他，怕他会说出更伤人的话。在更狼狈更难堪之前，我先提了离婚。仓木，我们分开吧。他不要脸，但我要。感情的世界就是如此，谁要脸谁认输。你什么时候有空了通知我，我们去办离婚手续。当晚我就从家里搬了出去。除了仓木和薛宁，其他人都不知道我们已经闹到了离婚的地步。有几个朋友还以为我们只是小吵小闹，就想劝劝我们。我到包厢之前，仓木已经在了。里面灯红酒绿，各种声音此起彼伏。如果我还听得见，就不会去学唇语。那样的话，仓木说的那句话也就不会被我看到。他和傅燕开在聊天，傅燕开问：真的假的？你和嫂子要离婚？别叫嫂子，再过几天她就不是你们的嫂子了。你要离还是她要离？她提的。傅燕开震惊地张大了嘴，满脸写着不相信。是啊，一个愿意为他不顾生命的人，该是受了多深的伤，才会不要他呀。仓木却不以为意，冷笑着说：一个聋子还敢跟我较劲呢？他以为离了我，还有谁会要他？没人要的聋子。原来这就是他给我的评价呀。5年相恋，1年婚姻，还有1次舍命相救，最终都败在了聋子这2个字面前。还好我亲眼看到了他说这句话，心里最后的那一点点残念也被彻底抹去。我转身往外走，看到街对面的一家打印店还在营业。推门而入的时候，老板娘头也不抬地问：打印还是复印？我看不到他的唇语，自顾自道：能打印离婚协议吗？老板娘似是嗅到了八卦的味道，猛然回头，然后笑眯眯道：可以可以。要打印几份呢？离婚协议一般是1式2份。那就打2份。好嘞。我把前2天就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传到电脑上。打印前，老板娘让我检查一下错字。我摇摇头，不用了。这份协议里的每一个字，我都反反复复看过无数遍，不会有错的。我从打印店出来的时候，收到朋友发来的信息：洛洛，你怎么还没到？门口了。我拿着离婚协议去了包厢。仓木当时正低头在回复信息，被旁边的傅燕开提醒后，才缓缓抬头看我。他没有起身，也没有说话，眼神冷漠的，好像在看一个陌生人。我没有太难过。
比起刚才亲眼看到他对聋子的嫌弃，此刻的冷漠根本算不上什么。有朋友出声道：“木哥，咱是男人，就跟嫂子低个头呗，你俩都冷战好些天了。”仓木扯了扯唇角，似笑非笑，看我的眼神却没有增加半分暖意。我捏紧了手里的离婚协议，默默在心底长舒一口气。幸好他没有让步，没有朝我张开双臂，然后温柔地圈住我。那样的话，我真怕自己会心软。他对我越狠，我越能放得下。在众人的注视中，我走到仓木面前，将2份离婚协议都递给了他。仓木，你看一下，没问题的话，签字吧。什么东西？仓木才刚伸手，旁边的傅燕开已经好奇地伸长脖子，看到了最顶上的几个大字：卧槽！离婚协议书。一语震惊全包厢。有人悄悄关掉了音乐，还想把灯光调成正常的白色，可他按了好多下，红的、绿的、黄的、紫的，一一从仓木的脸上闪过，最后才是亮堂的、纯粹的白。包厢里的气氛已经到了冰点，众人都下意识地屏住呼吸，降低自己的存在感，直到仓木发出声音：“林清洛，你不要仗着自己救过我，就一而再地骑我头上来撒野。”我没有撒野，我只是想要成全你和薛宁。豪门圈里那点事，大家都心知肚明。尤其是这些跟仓木一起喝酒玩乐的朋友，哪个不知道他和薛宁的那点事呢？只是大家都默认，情人是情人，老婆是老婆，在外面玩腻了，最后总要回归家庭。可我凭什么要等着他回归家庭呢？就算我是聋子，我没人要，我也不用他可怜。仓木，签字吧，我们和平离婚，那样不用惊动2家父母。你威胁我？仓木猛地站了起来，目露凶光。恰在这时，包厢的门再度打开，薛宁施施然地出现在门口。薛宁是我叫来的，既然仓木那么肯定能拿捏住我，那我就让薛宁来亲自见证我跟他的了断。可仓木却好像被我孤注一掷的决心震撼到了，他不敢相信我居然真的会不要他，更不敢相信我这样一个不受父母宠爱、耳朵还聋了的人，竟舍得放弃仓太太的身份。仓木，签字吧，薛宁也来了，你肯定承诺过他，会给他幸福，别让他失望啊。爱在最新鲜、最鼎盛的时候，总会伴随着承诺，就像仓木当初对我承诺时那样，感动了所有人。最后先背弃的却是他自己。现场太多人了，仓木被我架在那里，不签字根本下不来。他要兄弟继续看得起他，要情人继续崇拜他，唯独对我满心愤怒。所以他最后还是签了字，每一笔都带着怨气，怨我在这么多人面前让他难堪。可那又怎么样呢？是他先给我难堪的。我将其中一份收了起来，然后笑着对旁边正在看戏的傅燕开说：“以后要是我跟仓木闹上了法庭，傅总你可要帮我作证，这字是他自愿签的。要我命就直说。”我走后，包厢里的气氛依旧停留在冰点，大家看着仓木的脸色，都不敢再嗨。傅燕开干脆挥手，让人都散了。薛宁小声问：“那我呢？”傅燕开想着，反正我跟仓木都已经签了离婚协议，薛宁嘴巴又甜，就让他轰轰仓木。哪知薛宁刚在仓木的身边坐下，还没说话，仓木就冷冰冰地开口：“你先回去吧。”薛宁不甘心：“亲爱的，
又不是我惹你生气的，你有气也不能冲我撒呀。仓木不是个耐心的人，今晚被我当众下了面子，此刻薛宁又不顺他的意，他的心里是前所未有的烦躁。他也不管薛宁，起身后只对傅燕开说了句我们走，然后就头也不回地离开包厢。薛宁喊住傅燕开，傅总，那我呢？傅燕开，你自己回去呗。仓木和傅燕开换了个地方喝酒，一直喝到烂醉。后面是代驾把他送回家的，家里黑漆漆的一片，没有往常特意为他留的灯，也没有人穿着睡衣飞奔而来接住摇摇晃晃的他，更不会有人轻声细语地问：阿木，你难受吗？要不要喝水？什么都没有，只有冷飕飕的风从未关的窗户灌进来，席卷仓木的全身，冷得他一哆嗦。他自己伸手开了灯，又看了看四周，房子里的东西我一样都没有带走，所有的一切还是跟原来一样，唯一消失的只有我。仓木站在那里，忽然觉得凌晨的风也不是那么冷，因为有另外的地方更冷。仓木不知道，他和傅燕开离开包厢后，薛宁气坏了，所以他来找了我。他给我看了很多他和仓木在一起的甜蜜瞬间，又讽刺地问我：你能让他这么快乐吗？你连他的笑声都不记得了吧？他太小看我对仓木的感情了。有关于仓木的一切，在我失聪后，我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每一个他和仓木厮混的夜里，我都在脑海中一遍遍回忆我和仓木的曾经。耳朵受伤后，我也从来没有放弃过治疗。医生说我是有机会恢复听力的，只是太久没有看到效果，别说仓木了，连我自己都开始怀疑。其实我能理解仓木对我的厌倦，我也相信他许诺永远爱我时的真心，绝不掺假。可真心瞬息万变，谁又能一直拉着另一个人蹒跚前行呢？从我提出要出去上班，仓木怕我会给别人带去麻烦时，我就知道总有一天他也会嫌我是麻烦。我设想过无数种他跟我坦诚的场景，说他累了，说他不想再照顾我了，甚至说他不爱我了，我都能接受。唯独没有想到他会选择最难堪的方式出轨。但我相信他今天能背叛我，日后也绝对会背叛薛宁。所以薛宁想要他，我拱手相让。放心吧，只要仓木不来纠缠我，我不会回头的。纠缠你？薛宁仿佛听到了天大的笑话般，从鼻孔里哼了一声：你一个聋子，谁会纠缠你？可仓木还真的纠缠我了。在我拿到签好字的离婚协议半个月之后，期间我催了他好几次，让他抽时间尽快跟我去办离婚手续，他都说没空。有一次还嫌我催他，微信都把我拉黑了。今天又冷不丁地把我拉出来，甩过来一张图，问我这个人是谁。我点开图片，对着那两个后脑勺懵逼了好几秒，才想起来，其中一个后脑勺是我，另一个是沈旭南，我的离婚律师。因为仓木一直拖着不肯办离婚手续，我就去找律师咨询，直接起诉离婚的话，大概需要多久？那天在餐厅门口被几个大学生差点撞到，沈旭南伸手扶了我一下。乍一看，这照片拍的还真有点暧昧的意味。仓木像是破防了一样，追问道：这男的到底是谁？林清洛，我们还没离婚呢。你这是婚内出轨？双标这一套，他真是信手拈来。只可惜，
我和沈旭南之间清清白白。据我所知，沈旭南有个深爱的女友，两人没结婚，却有了孩子，但女方又不让孩子喊他爸爸。上次我咨询离婚事宜的时候，沈旭南提过一嘴自己的往事，也是年轻时候不懂事，把女方气得不轻。所以这么多年，即便两人有个孩子，破镜还是不能重圆。沈旭南那天还说，男人在气头上难免口是心非。我表示理解，但我不接受。口是心非就能当众嫌弃我了，口是心非就能出轨了。我面无表情地把仓木的微信拉进了黑名单，然后他就气冲冲地跑来找我。怎么，找到下家了，就想把我一脚踢开？你说我背叛了我们的爱情，那你呢？就算我和薛宁有些暧昧，可我从来没想过要跟你分开。你现在想干什么？离了婚，马上投入那个男人的怀抱吗？他的气氛让我不能理解，但我闻到他的身上有很重的酒味，应该是又去喝酒了。他们这群人从10几岁的时候就泡在吃喝玩乐的圈子里，三观跟正常人是不一样的。所以他说，就算他和薛宁有暧昧，但他没想过要跟我分开，所以他认为自己没错。我想笑，又觉得挺没意思的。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有空管我的事，不如抽时间趁早跟我去离婚。林清洛，他气急了，伸手把我往他怀里拽。我挣扎着想要后退，拉扯间，仓木一个用力把我推倒在地，尖锐的痛意袭来，不是从四肢，也不是从撞地的屁股，而是肚子，好像有什么东西正从我的身体里流失。我低头去看，发现自己流血了。一个不好的猜测猛地窜入脑海，仓木的酒意在看到我流血的那瞬间就全都清醒了。大家都是成年人，我能想到的事他也想到了，所以他慌了。前往医院的路上，他拼命催司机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司机脑门冒汗，一声不敢吭，就差把油门踩冒烟。仓木又回头安慰我，没事，马上就到医院了，会没事的。我被他抱在怀里，很紧很紧，他的手好像还有点发抖。仓木，我轻声地叫他，扬起一个真诚的笑脸，你现在跟地震那天好像啊。害怕失去我，满眼都是最热烈的爱。我曾在心里默默叹息，如果爱意停留在顶峰，白头到老会不会更容易？仓木，你怕吗？他不敢回答，只是紧紧咬着自己的牙关。但我看到他的眼眶已经红了。他在难过什么呢？因为我，还是因为即将失去的孩子？我流产的消息马上就传到了我爸妈那里，因为我此刻所在的医院就是我们家的。我爸妈一直希望我和仓木能早点要个孩子，既能让仓木的父母开心，也能让我在仓家站稳脚跟。哪成想，孩子刚来就又没了。我爸气得不行，你自己有没有怀孕，你不知道吗？怎么能这么不小心？你让我们怎么跟仓木的爸妈交代？是他推了我，还狡辩。我爸恶狠狠地瞪过来，几近咬牙切齿。我问仓木了，他根本不知道你怀孕了。你要是早点告诉他，他肯定会小心点。所以是我的错吗？我抬眼看了看四周，仓木并不在，好像刚才在车上急得红了眼，害怕失去我的人根本不是他。又或者那一幕根本没有发生过，一切都是我自己的臆想罢了。
倘若他对我还有一点点的在意，也不会任由我一个人在这里承受我父母的指责。我闭上眼睛，不愿意再去看我爸妈说了什么。他们还在骂骂咧咧，但我听不到。聋了真好，眼睛一闭就能跟外界彻底隔绝，真好啊！仓木的父母也来了，他们当初就不同意仓木跟我结婚，是因为拗不过仓木，最后才无奈妥协。现在又得知我不小心把孩子摔没了，更加鼻子不是鼻子，眼睛不是眼睛。早听我们的，哪还有今天的事？结婚又离婚，平白让人多看一桩笑话。仓木垂着视线，好像在想别的事，半天都没有回应一句。他爸妈又转过来看我。二老不知道我学会了唇语，张着嘴想要念叨，又觉得念叨了我也听不见，干脆闭上了嘴。我也不吭声。病房里陷入死一般的寂静。良久，仓木好像回神了，忽然来一句：“是我推了青洛。”他爸妈一愣。仓木清清楚楚地重复道：“是我推了青洛，他才会摔倒流产的。”他爸妈想骂他，又不知道从何骂起。而且他们就仓木这么一个儿子，从小到大不知道多宠，哪怕仓木亲口说是他的错，他们也舍不得责怪。尴尬半晌，二老只能借口说有事，准备先行离开。恰好这时我爸妈从医生办公室回来了，看到他们格外惊喜。亲家来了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洛洛又给你们添麻烦了。仓木的爸妈静静地看着他们谄媚。我爸又道：“我问过医生了，只要好好休养，3个月后就可以备孕。”不用了。这句话是我说的。仓木的爸妈猛然回头，对于我的接话非常震惊。我妈这才想起来，跟他们说，洛洛虽然还是听不见，但她学会了唇语，面对面的话能正常沟通。这样啊。仓木妈妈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好像在责怪我刚才为什么不早点告诉他们我会唇语。但我只想说，生孩子的事大家都不用操心了，因为我和仓木要离婚了。我爸妈愣了愣，紧接着像是天塌了一样，尤其我爸冲过来一把将我从床上拉起来，责骂道：“你发什么神经？你都聋了，你居然还敢提离婚？你看，连我父母都嫌弃我是个聋子，又怎么能怪仓木嫌弃呢？”我低头笑笑，声音依然很轻，但比以往任何时候都坚定：“是，我要离婚。不仅仅是远离仓木，也想远离他那对婚后没给过我好脸色的父母，以及远离我自己的父母。他们都不爱我，但我想好好爱自己。”我爸妈在医院大闹了一通，最后以我闭上眼睛不愿意再跟他们沟通为结束。仓木的爸妈其实是同意我和仓木离婚的，只是因为这件事由我先提出来，他们觉得没面子，所以也不高兴。两家表面上虽然没闹翻，但心里已经有了隔阂。我没管他们，当天就出院回家了。那会儿正好公司有事，仓木被叫了过去。等他回到医院，只看到空荡荡的病房，还是询问了护士才知道我的去向。他追来我家，敲了好几次门，我都没有开。后来他尝试输入密码开门，却发现我已经把密码改掉了。他又气又急，给我发信息：“青洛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如果你不开门的话，我就让人来撬门了。”我知道他做得出来，他一直都是以自己为中心的，所以我开了门，笑着问他怎么了，找我有事。大概是我的语气太温和了，
仓木很不适应，他朝着屋内看了看，确定没有其他人，才开口问我：青洛，到底要怎么样你才能原谅我？离婚吧，可我不想离婚。那你能给我什么呢？已经变质的爱，你父母的嫌弃，还是我父母责怪我的时候，你消失无踪？仓木被我说得哑口无言，而我在把这些话说出口后，忽然流下了眼泪。在这个我从未想过的时刻，在我以为自己把什么都想明白的时刻，忽然哭了。仓木，我只是聋了，不是人傻了。你和你爸妈对我怎么样？我是有感觉的。还有我爸妈一直认为我们结婚是我高攀了你，可当初我不扑过去的话，这世上已经没有你了。明明是我救了你，明明我那么爱你，为什么所有人都觉得我配不上你呢？就因为我聋了吗？但那又不是我自愿的，那是为了救仓木啊。结婚前我跟你说过的，我会拖累你，但你说你不介意。可是婚后，你任由你的父母嫌弃我，任由你的朋友嘲笑我。仓木，你的爱早就变了，是我一直不肯承认自己爱错了人，也是我一直不肯放弃，拖拖拉拉受了更多的罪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就让我们回到结婚前，你再跟我求婚，我不会答应了。仓木的喉结上下滚了滚，嗓音压抑。为什么不是回到地震前？你不救我不是更好吗？我笑着摇头，不，我会救你的，因为我跟你不一样，我的爱至死真诚。只是现在我要收回我的爱。仓木的内心像是被我的话击中了，神情中都流露出痛苦。在我转身之际，他忽然上前来，抱住我。洛洛，再爱我一次好吗？我知道他说话了，因为有热气护在我的耳朵上，也能大概猜到他说了什么。但我不愿意去证实，我只是转回去对他笑了笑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仓木心口重重一痛，张着嘴再也无法重复第二遍。我离开的时候，仓木依然不愿意跟我去办离婚手续。他或许以为只要时间足够，只要他重拾真心，我就会回到他身边。可他想错了，我离开了。在一个很普通的早上，没有通知任何人，甚至前一天我还去超市采购了一些食材，所以仓木以为我不会离开。等到他发现的时候，我早已经坐上飞机，手机号码也注销了。他发了疯似的去找我爸妈，结果我爸妈比他更懵逼。他又去找沈旭南。沈旭南笑道：仓总，林小姐目前还是您的太太，您来找我，问她的行踪是不是太荒唐了？仓木凉凉地看了他一眼，戏就不用演了，告诉我他去了哪里。我真不知道。沈旭南无辜地摊手。林小姐走之前就说她钥匙失踪了，您肯定会来找我。为了防止我扛不住诱惑泄露她的行踪，所以她也瞒着我了。仓木不信，但任凭他怎么套话，沈旭南的回答都无懈可击。毕竟是律师嘛。最后还是沈旭南心软，给仓木指了一条明路：你要找林小姐。肯定是找不到的，但如果你愿意等，2年后她会出现。仓木内心一喜，眼睛都亮了，他会回来起诉离婚。谁知沈旭南转头就补了一刀：仓木，这他妈是明路，这是送我去黄泉路。仓总没仔细听我的话吧？沈旭南内心笑得不行，表面还要装正经，才说的是你愿意等。不是等离婚，而是等心上人回来。要洁身自好，要心无杂念。仓木愣怔了几秒，随后紧皱的眉头一点一点松开，像是悟了。
从那天之后，仓木就戒酒了，无论是傅燕开还是别人，叫他一概拒绝。薛宁被开除，当初他从仓木身上捞的好处，大半都还了回去，剩下的那一星半点，还是他以自杀相威胁仓家，不想闹出人命，这才作罢。只是他既然敢跟仓家叫板，那在这个城市想要一个体面的工作就不可能了。听说挣扎几个月后，薛宁没办法灰溜溜地收拾东西离开，去了另一个城市。而我在国外生活了3年后，回来准备跟仓木打一场硬仗。这一次无论他怎么拖，我都要离。只是我刚一下飞机，就看到了等在出口的江超。嫂子这里，他大概是怕我听不见，所以使劲在人群后面挥手，但我现在已经能听见了。我淡淡地看了江超一眼，他连忙走到我面前：“嫂子，是木哥让我来接你的，不要再叫我嫂子。可你和木哥还没离婚呢，我们要是叫你名字，木哥生气会打我的。但你叫我嫂子，我生气了也会打你。”我抬手佯装要打人，江超连忙投降：“好好好，姐，我叫你姐。行了，这还差不多。”我笑了笑，又准备叫车。江超急了：“姐，我都按照你的意思不喊你嫂子了，你也别太为难我。你要是自己打车，木哥真的会打我的。”我静静地看着他，江超看上去都要哭了，一副想给我跪下的表情。我只好当着他的面拿出手机，从黑名单里找到3年前拉进去的那个号码。仓木的声音沉稳了许多，也没有虚假的客套，很直接地问：“江超接到你了吗？在我面前，不是说只会唇语吗？怎么还能听电话了？”我无视他的震惊，只对电话那头的仓木说：“我自己叫了车，你让江超回去吧。”仓木静了静，回了一个字：“好。”江超从头到尾都是震惊的。等我挂了电话，他开口就是一句：“卧槽，姐，你的耳朵好了？怎么你的样子看上去不希望我的耳朵好？”哪能啊，我就是太震惊了。我没有理他，径直朝着自己叫好的车子走了过去。江超还是跟在我身边碎碎念：“姐，像你这种后天受伤的能治好。那如果是先天性耳聋的，我有个朋友先天性耳聋，但只是一只耳朵，这些年看了好多医生都没有看好，挺着急的。”我拉开车门准备坐进去的时候，侧头看了他一眼。江超明显心虚，朝我笑笑。我便问：“你的朋友是男的还是女的？”江超一开始想说男的，但刚张嘴就被我的眼神给拆穿了，于是他坦白是女的。我挑眉：“女性朋友江大少爷，你可不像是那么热心肠的人，你是不是喜欢你这个朋友啊？”江超不好意思地摸摸自己的后脑勺：“姐，别人的私事你就别打听了呗。那我和你木哥的私事，你干嘛要替他来接我？”江超又接不上话了，手足无措地站在车旁。关门之前，我给他报了一个国外的号码，你想了解就自己去联系吧。江超一愣，紧接着又对我鞠躬道谢。我有些震惊，江家小少爷是出了名的生性浪荡，圈子里的风流之王，怎么也会对哪个女孩子动心吗？居然还愿意为了对方来求我这个几乎已经不能算嫂子的人。也许感情就是这么说不清，有人看着风流，内心却只爱一人；有人看着深情，这些年却从未停止对我的骚扰。仓木好像永远也不知道我真正想要的是什么。我离开的这将近3年的时间，
仓木的公司有几个案子交给了沈旭南，两人的关系也从一开始的敌对变成了似有非有。所以在我正式提起离婚诉讼的那天，沈旭南问我介不介意他把这件事告诉仓木。我笑了，有什么好介意的？就算你不告诉他，法院的传票也会到他手上。沈旭南，那我这不是以朋友的身份提前告诉他吗？总要经过你这个当事人的允许。我点点头，去吧，最好能说服他跟我和平离婚。都过去3年了，还没有放下一段早已破裂的婚姻，又有什么意思呢？跟沈旭南分开后，我原本是想直接去酒店的，但在半路遇到了傅燕开的车子。他好像刚从医院回来，整个人看上去病快快的，脸色也很苍白。他看到我也很震惊。褪去青涩后的他已经有了沉稳的雏形。他问我什么时候回来的，前2天。要不要一起吃个饭？我跟他之间实在谈不上有什么交情。当年仓木的那些狐朋狗友嘲笑我的时候，傅燕开也在其中，但我还是答应了他的吃饭邀请。不为别的，只因为在国外的时候，我遇到了一个叫舒密的人，她是傅燕开的前妻。听说两人因为离婚的事也闹得不好看，但好在傅燕开清醒得比较及时，没有把这一过程拖到很漫长，早早的就放舒密离开了，并且他还把欠舒密的都还了回去。吃饭的过程中，我感觉出来，傅燕开应该也是知道我和舒密在国外认识了，所以才会那么突兀地发出吃饭邀约。他在饭桌上有意无意地把话题扯到舒密身上，就是想从我嘴里听一句舒密现在过得好不好。而我一直等到吃完饭起身离开时，才告诉他，傅燕开，放心吧，舒密现在过得很好，而且我把我的医生介绍给他了，相信不久后他应该就能恢复说话了。傅燕开满意的笑了笑，低头的瞬间，我好像看到他的眼角有泪花。是不是人在真正失去之后就会大彻大悟？那么仓木他到底要怎么样才愿意放过我？开庭的前1天，仓木来找我，说让我陪他去寺里还愿，还完了他就去跟我办离婚手续，不需要再上法庭。我有些不相信，可他此刻看我的眼神，就跟10年前他最爱我时看我的眼神一样。我有些控制不住的心软心酸，我以为自己在这一段感情里早就已经放下的彻彻底底，却不曾想他一个眼神就让我想起了曾经。我答应了仓木的要求，陪他去寺里还愿，他很虔诚，去之前还沐浴焚香。我问他，你许了10邀愿？仓木，愿你早日归来。可我回来也不会跟你继续过日子。我知道他注视着神明，像是在赎罪。我怕我跟你也变成燕开和舒密那样生死不见。我没接他的话。于我而言，他的愿望，他的所求都跟我无关。我曾爱他如命，现在我只爱我自己。仓木，你听这寺里的风声多么温柔，就像我以后的人生，温柔自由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，愿你的每一天都充满阳光和欢笑，每一步都走得坚定而有力，让过去的成为美好回忆，未来的充满无限可能。祝你幸福安康，万事如意。同时欢迎您留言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